在高中历史里面不是学过关于英国革命然后之类的那个大宪章文献之类的嘛，然后就比较有兴趣，然后所以就想来看一下。对，依法治国，然后再建设法治国家。我觉得英国是比较早的那种资本主义国家，然后文化方面也是比较就是发展时间比较长久，这样的话就而且是它政体比较稳定嘛，然后这样的话就可能对中国有一些借鉴啊什么的。民主自由是全人类的事业，这个英国人为我们开了一个好头，这个确实也是此后全世界大宪章虽然现在距今800年，它的很多条文已经在法律里面不再囊括它，但是其实它已经启示了全世界各个民族，中国也是全世界的一部分，而且在世界舞台上扮演了越来越重要的角色。民主和自由应该是中国人一直追求的东西，所以当然对中国也是有很大的启示了。我们国家这个很早以前就已经统一了度量衡，然后就有了这个刑警啊、法典呀、啊，也有这个韩非子的法家，但是我们全都给普及了，这我们是很晚之后才做到的。所以可以说，我觉得大宪章其实就是在世界上迈出了宝贵的第一步。这个我们班每一次这个有重大事件，比如说班干部改选呀，或者是怎么样，老师都会征求我们的意见，然后呢在很多方面我们也会自己去决定某些东西。因此我觉得大宪章尽管看上去遥不可及，实际上它有很多思想都已经深入到了我们生活中的每个角落。它制定出来了，或者说叫约定出来了，并没有在英国同时的实施，它只是个纸面上的东西，但恰恰是这个纸面上的东西最后影响了其他国家的包括英国自身的文明的进程，这是它最重要的意义，或者说我最看重它的一点，而不是说它当时已经实现了非常好怎么怎么样，我们作为样板来要复制它，不是，它只是提出了一个思想。英国不是从用了一小时的时间把它这个漫长的200多年的这个资本主义道路走下来的，不是，非常漫长，中间的反复非常的血腥，比中国血腥多了。我们的追求就像我们说叫共产主义一定要实现，但这个实现是有过程的，有阶段的，是一个漫长的自然的历史过程，这是马克思说的。因为我认为世界大同是一个共同追求的过程，不是哪一个党派的特权或者是专利，永远不是，它是人类一个自然的漫长的历史过程当中的一个多发的一个自然的追求或者一个自然的归宿，我们一定会到那天。